在某个地方，有一片被人们称之为神原魔法森林的森林。在这片魔法森林里，居住了许多生物及种族，其中还有一座庄严的佛堂，大家称它为义和圣堂。在这里，有4位法力强大的精灵守护着这片森林。相传，他们便是掌管着土、水、火、风的士灵。士灵是无形无相的，但他们可以依照自己的意识来变换成人形，显现在人们面前。而人们可以依照他们穿着的服装及饰品来辨识出他们的身份。神原魔法森林里还居住着一位代表知识的长者爷爷。爷爷总是不厌其烦地教导着士灵许多有用的知识以及有趣的故事。然而这平静幸福的生活却在最近慢慢变了调。水梨煮火锅。干嘛呢？你干嘛泼我水？啊，不是你说要把我煮了的吗？不是我没说，就是你。不是我是风铃，就是风铃说要煮火锅。好了，都别吵了。对不起，你有没有怎么样啊？你是不是不要走路啊？你回家了。哎呀，没事，我们别跟他计较。什么没事？你看他那个眼神，那么挑衅，他们是故意的。哎，不会啊，你看他可能只是没有看到我们而已啊。最好，万一他打你怎么办？揍他啦！哎呀，不要啦，我们不要理他就好。你看，他走过来了，最好的防守就是攻击，揍他！风铃啊，你把这些书读完就可以出去玩哦。哦，别放心，我今天一定要把它读完的。子曰：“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”子曰：“学而时习之。”子曰：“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”子曰：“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” 2 hours later. 哦，好难哦。你在干嘛？背书啊。在背什么啊？这些我都背完了，你怎么还在背啊？加油，拜拜。学儿。你要加油，背完就可以出去玩嘞。别傻了，读这么久还读不会，那一定是压力大，压力大交不到朋友。没有这回事，跟你讲，你的脑袋那么聪明，一定可以赶快背完的。这么聪明的脑袋，就还花了3秒钟，这不是压力大？什么才是压力大？没有人会想要跟书呆子当朋友的哦。我不读了。
哇，我的脚哦。有人跌倒了，要不要帮助他？有人跌倒了，要把他扶起来啊！等一下，他只是跌倒，他可以自己站起来好吗？不是这样啊，他需要有人帮忙吗？你帮他，他会感谢你吗？难道你就不怕遇险？不会的，爷爷说要勇敢的帮助别人。是啊，当然可以这么说，毕竟背后赖的，不是那个老王嘛，做事情的是你，不会是。嗨，你在干嘛？我在想，水从哪里来，又该从哪里去呢？爷爷上课有讲过啊，水会转换成大气，然后在环境里面存在啊。爷爷怎么知道？它又不是水。哎呦，先不要管这个了，我们去神仙圣堂参加营队好不好？那边有很多好吃又好玩的人在哦。听起来好像蛮好玩的哎，交朋友的话感觉不错哎。你太天真，他接近你一定是有目的。可是他们说那边的人都很善良哎，应该没问题的吧？坏人也不会说他是坏人啊，就像是喝醉的人，他也都说他没罪。小偷，他不都说他没有拿？但他们都是朋友哎，这样子讲的话会不会不太好啊？拜托，那是因为你太可爱了，所以他才想约你。如果你长得很丑，谁想要理你？可是我觉得应该多相信别人，不要疑神疑鬼的。反正呢，他想害你，他也不会告诉你他想害你。好啦，我再考虑一下好了。说说你们都做了什么？哦，爷爷，至少不要学而时习之啊。哼，明明就他先撞我的。爷爷，我好烦恼哦，我怎么这么可爱？我可没有看到什么人跌倒哦。唉，你们呐、都被恐惧魔王迷惑了。什么？恐惧魔王？恐惧魔王算什么啊？我们打败他就好啦。恐惧魔王的能力就是引发你们内心的恐惧力量。以你们现在内心力量，根本无法对抗他，更别说打败他。哈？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快想想办法，快点，怎么办？别吵了。其实还有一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相传森林深处第五灵的存在，传说它掌管着一切，并且拥有打败恐惧魔王的力量。有它，应该可以帮助你们安稳心神，不受恐惧魔王的干扰。可是森林深处有很多结界，我们进得去吗？放心，我会训练你们，做好准备吧。我们是1000个太阳，要去闯世界尽头，迎风破浪追彩虹，精灵的宝藏。就算是未来上了锁，别犹豫，先出发再说，不啰嗦，扬起帆，五味杂陈都是种享受。到
到了盘挂激荡时钟，别害怕他们怎么说，相信我，离合是远。我们是1000个太阳，要去闯世界尽头，迎风破浪追彩虹，精灵的宝藏。